哎，你干嘛呢？没啥，咱都公使了，给我拿包小桃子。嗯，自己拿吧。妈妈，咱们拿去交医保。妞妞，钱不够了，还差5毛呢。啊，看我这小银子份上，只让我5毛吧。哎，别哭，那行吧。 给妞妞，谢了吧。哎呀，真醉了，走了。这个妞妞变脸真快。小妹不喊麦了啊！ 你们给我吃一点呗，不给，我还不够吃呢。陈姐姐，我的给你，去海小卤蛋好。嗯，走，小卤蛋，我带你去喝汽水。走，走，走。哎，我的也给你吃。小气鬼，你自己留着吃吧。走，哼，谁小气了？老板，给小卤蛋拿个冰袋。好嘞，等着。给，可乐味的。给小卤蛋。 谢谢。来，小姐姐，我请你吃辣片，那我就。